不是兄弟，你借别人车开，油都一滴不剩了，你都不加油，让我们给你送来呀？不是关你屁事，你这不多管闲事吗？我合同签了，你问他定金是不是付他了？这是我的车呀，我怎么不能管呢？车还在他名下，那就是他的车。再说了，什么意思啊我不把这车油开完，那不便宜你车贩子了吗？你说这话真没意思了。反正美女这样，今天这个车我收不了了，好吧？合同都签了，你怎么说不要就不要啦？可以要可以，你给我便宜1万块钱。你说这么多，你就是奸商。我跟你说，他说这么多，他就是想压价格呀。你车被他开成什么样，你知道吗？我带你看一下，你听一下，现在启动是打不着火的，就是按照我的经验判断，应该是启动机出问题了。如果你去4S店弄的话，起码要上万块钱。这么多，你怎么搞的？不是你别想讹我，他这车本来就该坏了，也赖不着我呀。不是你开的吗？那你说这没油了，让我们来加油，那是不是骗我们？这个本来就开不走了，你才让我们过来的，是不是？还有一个，你当时收你车写的61000公里，没问题啊，你自己来看。现在是66000多公里，他等于几天时间跑了5000多公里，你跑哪去了5000你跑哪儿？你怎么不是开这车啊？我就回家上了趟车，那来回4000多公里，我也没多开啊，这不差不多吗？那你说这个车我还怎么收呢？那损失谁承担呢？这损失你承担吗？对吧？不是，我看出来他就是个奸商。这样，小区门口就有修理厂，我去找个师傅过来，我到底看看需要多少钱，你等着啊。我等着好了，你去找好了。什么朋友你这是？哎，车哪儿去了？你不是说车坏了吗？我车我安排师傅开走了，好吧？我刚才排查完了，是启动机没问题，是小变频没电了，给他搭个电就开走了。那你这不骗人吗？我怎么是骗你呢？我找师傅过来给你排查完了，不是你的问题，你又省一笔钱。那你这个电池是这个易损件，我这就不赔你钱了啊。算，不用你赔。不是你电池不赔，那你几天时间开了5000公里，我跟他沟通完了，这个车是要给我便宜3000块钱的，这个钱应该你承担吧？那我认栽呗。那这样3000我现在也没有，那我先欠着行不行？哎，不用你赔了，你走吧。哎，你说的啊，那我真走了啊，走了。你这个朋友真是能贪便宜。那伟，到时候重新签份合同，你不用重新签了，不用重新签了，反正就是你多了5000多公里嘛，我卖的时候肯定是价格要少的。那既然谈好了，那就按照合同办好了，好吧？还好那个车也没什么刮擦，也验过了。那行，反正电瓶到时候换一个，那我想我们自己承担好了，我们换比你换便宜一点。行，好吧，那就这样好了，回去好了。哎，怎么了？你是不是撞到别人车了？我正常行驶怎么会撞到别人车呢？不是啊，你看他后面车一直在闪你啊。我看到了，不是，关键是我都没变道，我正常行驶，他在我后面，我怎么能碰到他呢？要不我们靠边停车停一下吧？不行，你这高速上太危险了，前面马上到出口了，我们下去啊。你看他还在闪你呢。我看到了。肇事逃逸扣12分，知不知道？我哪里肇事逃逸了？你下来，疯狂给你按喇叭打双闪，你跑什么跑？装聋作哑是吧？不是我车子大哥正常直行，你们车在后面，我车子都没变道，我怎么可能会碰到你的车？我都搞不明白了。下来，你别说，自己看。你等一下，你不用激动，好吧？我先拍个视频，啊，我下来处理，你不用动，不要拍到我跟你说。我在拍我自己。哎，你自己看这么明显的痕迹啊！你说这是我撞的？这不是你撞的，谁撞的？就是我车在前面正常是直行的，我都没变过道，我什么声音都没听到，什么动静都没听到。你说我撞你车，我怎么撞的？我刚才打喇叭按双闪，你跑什么跑？跑这么快？我又没碰到你，不是我跑。你这样，如果你说我车撞到你车了，那我车肯定也有痕迹的。我们先验一下，好吧？你自己看多明显的痕迹。你说这是刮的？对啊，这是灰呢，一擦就掉了。这哪里是刮的划痕啊？那在这里呢？啊，这里哪里啊？这里。那你擦给我看看，你用手擦。你怎么不擦呢？那鸟屎你怎么不擦呢？你自己擦。那不是真的是你们是想干什么？到底是？不是你说怎么解决吧？这什么怎么解决啊？大过节的，这个你给赔个几千块钱，私了好了，好吧？3000块。什么私了3000块？你一个面油漆，你要我3000块钱，你不是去抢的吗？豪车懂不懂？保时捷，保时捷。我不赔这个钱，你这样，我走公处理，好吧？该你赔你多少钱就赔你多少钱，人家说赔多少就赔多少。小伙子，你可想好了，走公处理啊！你肇事逃逸扣12分，驾照不想要了。我怎么肇事逃逸了？你欺负我不懂是吧？肇事逃逸是我撞了你，我知道我跑了，那叫肇事逃逸。那你这边给我打上按喇叭，是不是我从这边下来了？我们到出口的时候，我们是不是下来到停车场见面了？你是不是追上来了？如果这种叫肇事逃逸没关系，我驾驶证不要了，给我扣完，好吧？不是你这样就是大过节的，是不是？马上过年了，就是私了好了，你赔我们个2、3千块钱好嘞。你俩不要什么一唱一和的，走公处理，好吧？你确定啊？对，确定。你干嘛？好吧，没事，你不是没拍照吗？哎，你干什么？你拍我们车架干什么？大哥，你不要动手啊！这边有监控。上来好，上来。你这没有牌照，我只能拍你车架号，走保险，不然我怎么赔你车子？不是你要不这样，你视频删了，那个你们自己修，我们也自己修车得了，好不好？就各修各的是吧？对，私了，好吧？走啊！你删了啊！
兄弟们啊，拍这个视频的目的就是为了告诉大家，如果高速上也遇到这种碰瓷的套路了，第一呢，不要立马在靠边停车，因为高速上特别危险的，咱们找个出口或者是这种有服务区的地方去处理这个事情。第二个呢，千万不要选择妥协啊，一定要报处理。为什么？他们就是像是有组织的，就是想搞点钱的，因为马上过年了嘛，就看你这个着急回家干嘛的，300、500就讹你。然后拍照的时候不要拍他这个牌照，要拍车架号。车架号在哪里呢？就是你从外侧看挡风玻璃的这个右下方。不知道在哪里的，到时候贴个图，你们就找一下。这个是相当于人的身份证号码一样，它是变不了的，牌照可以变，这个不能变，懂了吧？大家如果看懂了这个视频呢，可以转发给身边的家人、朋友、亲戚，点赞收藏下来，让他们都看一下，多学一点知识没坏处啊。哎，你干什么？你眼瞎是吧？这么宽的路把我水撞掉了啊！不是撞到他了是吧？我也不知道我会撞你啊。那你要赔钱我就赔吧。来赔钱吧，扫吧。不，你等一下，不是赔钱我赔你就行了，你怎么带个2维码是什么意思啊？你赔钱给我扫码呀。不是你这样，多少钱这个水？3块。3块你把你手机拿出来，我也不扫你这个码了，我就给你扫手机上不就行了吗？怎么这个码扫不了吗？你手机扫不了吗？就扫这个码就好了，这么麻烦干什么？看谁突然拿个码出来，谁敢扫了？你这干嘛的？我做生意的看不了，来看不明白吗？做生意的不很正常吗？你这样，不，我来处理就好了。你要是3块钱，我就扫给你，你手机掏出来。你要不要的话，等一下呢，我这个拿起来。你这不是1点吗？我到前面给你买一瓶一模一样不就行了吗？不是，好吧？我要你的水干嘛？我自己不会买吗？就赔钱吧，快点，3块钱。算了，我扫你吧。哎，我手机怎么黑屏了？是不是扫完那个码就黑屏了？对，扫完就黑了，怎么办？你这个码是不是有问题啊？我码怎么了？我就一个收款码，你抢我码干什么你？那你扫完怎么手机赶紧把卡抠出来？不是你是什么情况？你确定没问题啊？当然没问题啊，你自己手机坏了关我什么事啊？我跟你讲，我报处理了。不是，你要报你那个码肯定是有问题的。我跟你讲，你别走，好吧？水我不要了，你自己拿着吧你。那你别走呀。好了，阿伟，我就说这个码不能乱扫的。你自己看，上面全是收到都是验证码，他为什么收验证码？你看你这个黑屏死机了，是不能操控的。其实那边看的都明确的，你所有的验证码都是他们发的，拿到你验证码，钱都给你转走了。我跟你讲啊，那怎么办呀？你赶紧检查一下有钱的地方，都检查一下。拍这个视频的目的呢，就是为了告诉大家，遇到这种陌生的2维码，千万不要去乱扫了，特别是年纪比较大的，或者是年龄比较小的，没有这个阅历、不懂这个套路的，一扫完之后，你的手机就相当于是别人在操控了。他霸占完你手机以后，在你后台发验证码或者跟金钱有关的，甚至你在手机在这样看解锁的时候，他这个摄像头是可以拍到你脸的，都甚至可以去贷款，懂我意思了吧？看完这个视频的啊，可以转发出去，让家里的人都看一下，千万不要上当了。遇到这种陌生的码，一定不要扫，管好自己的手机，管好自己的摄像头。如果遇到以后啊，一定要把这个卡赶紧给它抠出来。另外的话，把 WiFi 给它断掉。另外，你的银行卡所在的银行赶紧打电话过去，挂失也好，怎么样也好，保护好自己的财产。不卖了，不卖了，这车我不卖了。不是怎么回事啊？我不卖了，我老公要来了，我现在得赶紧走。谁来了？我老公来了，我现在得赶紧走。你卖车没跟你老公商量啊？没有，我这车他不知道，我现在得赶紧走。你让我你走一下，你要是车不卖的话，你就把钱转给我，我全部都转你了吗？你怎么要开走是啥意思啊？哎，不是你这人怎么这样啊？你先让我走，我等会儿再给你不行吗？你肯定不能给我呀！你要是不卖了，那就退车。哎呀，我老公马上就来了。不，你别动车门了，我不知道你什么意思，这不刚卖几分钟吗？你自己看一下手机，我已经转给你了。哎，现在能走了吧？不，你等一下，我刚给你转的是18万的车款，你怎么就给我打了3万块钱？我现在手里就这么多钱，剩下的我补给你不就行了吗？什么叫你补给我就完了？我这没几分钟时间给你打了18万，你现在告诉我就3万块钱，你这糊弄谁呢？不是你这人怎么这样呢？不是我哪样了？你要是车不卖，你就按不卖的处理，那我退车就完了，又没跟你要违约金。那你要卖的话，就配合我过户嘛，这不多简单的道理啊！你知道我为啥要卖车吗？不是你为啥卖车？你是什么意思吗？我妈找我要钱，那我手里又没有钱，我只能卖车。那卖车我老公又不同意。不是你卖车不同意跟我有啥关系呢？你要不卖你就退给我呀！我惹你了吗？就是啊。那你这人怎么这样，一点人情味都没有呢？不是我俩是买卖关系，我跟你讲什么人情味啊？你要是不卖，那我就退车走了呀！你真的是，你钱得转给我啊！我现在找我妈要钱行了吧？你别生气，你冲我吼什么？你跟你妈要钱，你钱给我，资料给我。你钥匙给我，你刚才是不是拿了一把钥匙？钥匙不是在车里呢吗？就一把钥匙吗？就一把。哎，我还能跑了不成啊？真是。他等下钱还是不给我们的话，直接报处理啊！啊？怎么这么严重啊？还严重？你没发现我们被骗了吗？她刚才是不是说她老公马上来了，再不来她就来不及了？你自己看一下，一个人都没有。我们等了多长时间了？10分钟有了吧？你电话打了也有半小时了吧？你这怎么处理啊？要不这样行吗？我先给你转5万，然后剩下10万明天给你。不是，我给你打了18万车款，你说给我3万，又说给我5万，10万明天转，不可能的呀！你钱给我就走了好了。不是，你就当帮忙行不行啊？我老公马上就到了。你别说你老公了，我说难听点，别说你老公在这小区了，你老公从我们公司走过来半小时也该到了吧？这老是骗人就没意思了，是不是？
不是，你是真的是一点人情味儿都没有啊，一点情分都不讲啊。不是，我俩是亲戚嘛。要不这样吧，我把我那个手链还有项链什么的，我先押给你行吧？我明天再给你不就行了吗？是你真的，我要不看是一个女孩子，我早都发火了啊！你项链手链压我有啥用？我要钱吗？我给你钱，你就把钱还给我就行了。你这弄这一出都不知道你啥意思，你到底啥意思嘛？走吧。不是干嘛？过户啊，不是卖你车吗？你过来，我开。我们是过来旅游的，又不是来坐牢的，你凭什么不让我们走嘛？我都跟你讲了，你们一个人进去消费5000块钱，我就可以让你们走了呀。我们凭什么进去消费5000？那消不消费是我们自己讲的算，还要你强制让我们进去消费，我们就进去消费啊？大哥，我一个人带你们团真的不容易啊，别人都在消费，就你不消费，合着你这当刺头呢？我当什么刺头？你不要道德绑架啊！你现在弄了以后，我们花钱过来旅游，你现在强制让我们去消费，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这都是心照不宣的规则呀。来了以后，让这些叔叔阿姨到里面买你们什么东西，对吧？一个人消费5000块钱，我们几十个人的团，你要消费多少钱？你不消费的话，我跟你讲啊，待会儿还有100多公里，你自己走回去啊。我的大巴是不会带你的。大巴不带我，你凭什么不带我？你有什么权利不带？啊？小伙子，你别说了，哎，美女，是不是我现在进去消费5000块，待会就可以坐你们大巴车走了？对啊，姐，你不是现在就可以去消费。而且你不用听他的，他如果今天不带我们回去，我就不处理。你放心好了。小伙子，算了，出门在外多一事不如少一事，你就别跟他作对了。对啊，你看这姐。不是你现在什么意思？就必须要那你这样把我俩那个身份证件拿过来，我们走了。身份证和房卡都在我领队的地方。如果你们今天不消费的话，这个是很难拿到的。我先跟你们讲好。不是你是怎么考的这个导游证？你现在违法，你知不知道？你没有任何权利扣我俩这个公民的身份证件。哎呀，有意思吗？这是购物团，这就得来消费啊！我跟你讲，你什么购物团？你来的时候有跟我们讲过是购物团吗？如果你说了购物团，我们不可能交钱的。我们也是花了钱交给你，这是旅游团。你来了以后带我们到小黑屋里边啊，旁边站了几排人，说进去消费，消费完以后就可以走，不消费完以后还在那点名。我跟你说，你今天必须得消费，就不消费不行是吧？对啊，我跟你讲，我在拍着呢。哎，你不许拍啊！你先把我交上去。我给你打码，好吧？我一定要今天把你这个事情给你曝光出去。行啊，你拍，随便拍。真的有损你们导。我跟你讲，你要这样的话，我就要把我队长叫过来了。我队长很厉害了，你们给我等着。你叫好了吗？王队就这个人，他要曝光我们，他想搞事情。我搞什么事情？我讲的是不是事实嘛？兄弟，你今天曝光我们，最后难看的是你自己，你知不知道？什么叫难看？是我自己啊！你这话说的。你说你一个大男人出来玩，身上连5000块钱都掏不出来，那你还不如在家里看看电视、玩游戏呢，对不对？不是，你是过来嘲笑我是不是？我身上有没有钱那是我的事情，我有钱我想花到哪里花到哪里去，我不能听你们的。你们说强制让我消费5000，我就消费5000。那我们导游小姐姐风吹日晒的啊，用心的给你们规划，带你们玩，那也很累的呀。不是他哪里累了？他最用心的就是把我们规划好，导航直接到这个店里，让我们所有人强制消费。几十个人进去以后，消费多少钱？每个人5000，几十号人要算多少钱？你们要抽多少抽成？啊，我说你这个人怎么油盐不进，听不进去呢？干嘛呢？我哪里油盐不进了？你看人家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的消费的多开心啊！我看你这个人不消费啊，就是抠门，就是小气。你睁大眼睛看看，你们各种 PU 人家来了以后出来玩就是要开心，就是要买东西，不买的话等于白来一趟了。上面没钱呢，给儿子给女儿打电话，然后不然的话就是不孝顺，不给钱就是不孝顺。你们是这样玩的吗？就是强制，真的连个良心都没有的，你们真是。兄弟，你确定要搞事情是吧？不是我要搞事情，我跟你讲，你们已经违法了。根据旅游法第35条，像你们这种事情，强制买的东西30天内通过正规渠道是可以退回来的，你不退也不行。到时候我就给他们讲。还有一个12345，我同步会去举报的，包括你当时的文旅也好，你旅游也好，像你们这种带导游证的，还有你这种旅游团队是要面临大哥处罚的。你不要以为我不懂，我跟你讲。好吧，你也不要说了，把钱全部退给他。这个人就是个刺头，你知不知道？什么是个刺头？可是我们机票也要花钱的，我们亏钱了呀。哎呀，你把钱退给他，让他们走吧。让我走是吧？我跟你讲，现在我就不走了。你不是说大巴车不带我吗？你还说亏钱？我们所有人报的团是不是原价报的你们的团？你们也没说是什么购物团，你说了一个人都不会来的。反正我就按照这样办就好了。等下给他们讲，好吧？你是王杰妹妹吗？对，我哥让我跟你的车回老家。我知道跟我车回老家，你自己看一下。我跟你约了8点钟，你这9点半了，迟到1个半小时。哥，我起晚了吗？这不是？这起晚，你不都睡那么久吗？你怎么带那么多行李啊？还让你朋友送我了？他们是我们老乡，想跟我们一起回去呢。你们也是回苏州领地是吧？对啊。哥，你看你带我一个人也是带我们3个人也是带呀。不是你昨天给我讲就你一个人啊，没说是3个人啊。那人多不是热闹嘛，到时候可以大家一起聊聊天呀。再说到时候你开车，我们也可以换着开呀。兄弟，不是说聊天的问题，我这个车它4座的，它只能坐4个人，我没法带你，你知道吧？不是，
哥，我都查过了，你这车6座的，我哥说能坐6个人呢。你把后排打起来就好了呀。我打不起来，我自己还有3个行李箱呢。不是老乡，我不是说故意不带你们的意思啊。你说咱们都在宁波，又是一个地方的，那确实是缘分。我老婆，我小舅子还1米9多，还有我一个就3个了，再加上他刚好4个。那我想着空间这刚好舒适一点就回去了。我3个行李箱一放，你说你往哪坐呢？没地方坐了就。没事的，到时候我们把行李箱放腿上就行了呀。对啊，这不是说放腿上的问题，这我这就有点为难了。你也没给我讲嘛。哥，你帮忙嘛，你真的是。你帮忙我真不好意思，我带不了，到时候我老婆要骂我了。我只能做。你什么情况啊？我们把钱都给你了，你现在都说带不了。哇，哥，你人好，你帮忙嘛呀！你等一下，你先别说。你收人家费用了吗？不是，我没收。要不这样，邮费我出了，好吧？你回去多少邮费多少我都转给你，我全都转给你。收你多少钱一个人？300。你也给了？对啊。不是人家坐你车，你还坐我车，你跟人家收600块钱。哎呀，哥，你发现你这个人这真的是，你这算怎么回事啊？我给你300嘛。你别说给我300，昨天你哥给我打电话说你没抢到高铁票，想着让我带你一下。我说收1个人，那你就来嘛。啊，你跑了带2个朋友过来，这算怎么回事啊？你帮忙嘛，我知道你帮不了，不是人好的问题，你这个我不敢带的。我说难听点，陌生人，我回老家那高速上出了事情，我负不了责任，好吧？不会出事的，就这么一趟。那算了吧，好吧。反正要不你自己商量一下。别这样呀，哥。不是这样，我跟你讲啊，你年轻可能不懂，你随便绕人朋友就过来了。我以前同事经历过，带人家回老家，后来出了交通事故，2个人，2个家庭起诉他。那我不想落了这个下场，那我干我说这些年赚的钱我都给你砸里了，就这么一趟。不是王婷婷啊，你早上不来接我们就算了，让我们在你家楼下等那么久，现在让我们自己过来，又带不了，怎么回事啊？不是兄弟，你先别生气，好吧？你也别那啥，我什么意思啊？你们商量一下。好吧，要么呢我就带你1个人回去，要么呢就是你们3个人走，我自己回去了，我就不带你了。哥，我600全给你，你带我们仨走吧。不行，我都把钱给他了，我现在票子都没买，你让我怎么回去啊？你就带一下我们嘛，我钱全都转给你。那你昨天晚上为什么不给我讲呢？你自己擅作主张，你还要带人家过来坐我的车？就这么一趟一次。我带不了，好吧？你这样好了。我给你哥打个电话，都不带了，好吧？我也不怕得罪你们。别给我哥打电话嘛，我干不了这个事呀，等下我要被骂了。你说这个事情多严重？我跟你讲，我车子是私家车，不是营运车，也没上营运险。如果这个车带你们出了任何事情，我都要负责任的。我是担着风险才带你的，本来我都没想带。好吗，哥？我给你哥打个电话吧。带一下而已，很小的事情，不会出事的。哎，王姐，你不是让我带你妹妹一起回老家吗？对啊，怎么了？他怎么突然带了2个朋友过来跟我一起走，这怎么处理啊？你那车不是6座的吗？坐得下吧？我6座，我家里行李要放的呀，我小舅子、我老婆也在车上，这么大的个子，空间放不下的呀，我只能带4个人呀。不是，我妹给我俩讲，就是他其中有一个人好像是他领导啊，你不带他，你后面他回公司不让。怎么可能是他领导啊？你别扯了，他是什么情况？他收人家1个300块钱，收了2个是600，怎么要领导的话不可能收钱的呀？他还收钱了？收了人家300块钱嘛。你这样好了，你给你妹打个电话，你让他想办法把他2人支走，要么就是我带他1个人，要么都不带了。你要不然给我点面子呗，你这样都这不是面子问题，你这陌生人，我到时候我高速上真的出交通事故了，那人家要起诉我，这个怎么处理？你可能担了责任呢。那不是，就主要是我们都讲好了，你这搞得都没有面子，你知道吧？不是哪有没？那你要这样讲的话，我自己处理了，好吧？那就这样讲吧。箱子我就给你拿下来了，反正你们都不带，这样公平一点。你别这样，我哥都说了，你不是带我们回去。我跟你哥打完电话了，我说不带，都不带，我已经明确给他讲了。没有为什么呀，你都没给我讲，现在弄得我真的，对吧？不好意思啊，老乡。不是王婷婷，你什么情况啊？刚才打车来的钱都是我付的，你现在又说带不了了。你别着急嘛，要不这样，哥，你帮我们把箱子带回去呗。带箱子回去啊？带不了。我说难听点，你们箱里装什么东西我都不知道。那带回去到时候查验出来啥，我要不要负责任呢？你这样好了，你们要不就找个顺风车，反正就在网上找也方便的。那有回苏州灵璧的，就是坐人家车回去一下，该给人家多少钱给人家多少钱，你把钱该退人家退人家，给人家道个歉，好吧？就这样好了。这是怪你也不怪我，好吧？大哥，你试驾试了20多公里，车先不愿意给我们开回去是什么意思啊？这车我已经买了，那个车主晚上过来。你买了？对呀。而且他刚刚还故意把车子划了一道划痕。故意划了？对。那边你直接报好了。哎，不是你不用报，
什么意思？这车主是我堂弟堂妹，他们就住在这个楼上13楼，他们一会儿马上过来。认识车主吗？对啊，我认识啊，我就想知道他们为什么宁可40万卖给你，也不愿意41万卖给我。他是瞧不起我这个堂哥吗？还是怎么样？什么意思啊？你跟车主沟通过要买这个车的事情是吧？你跟车主联系了吗？打过电话了，他就住这小区。对，黄海在哪里？在那边。怎么回事啊？大宁人呢？他怎么没过来？不是你有什么事情你跟我讲就好了嘛。他说他是你堂哥。然后又说这个车你跟他商量好了就卖给他了，你知不知道这个事情？我不知道呀。你说你宁可40万卖给一个外人，也不愿41万卖给你堂哥，你是不是瞧不起我呀？没有，我跟阿伟签好合同，现在也不能反悔了呀。不是你忽悠谁呀？我都查过了，这车子就在你名下，你是不是就不想卖给我？没有，阿伟，我跟你签了合同，这车有什么问题，你去负责就行了。就我弄嘛。钥匙在车里吗？对，卡边钥匙。对。然后车子被他故意划了道划痕，你把那个照片拍了，今天你不赔钱，我直接报处理。不是你等等，你今天是不是不想卖是吧？我给你爸，我25打电话，我看看今天他能不能做得了这个主。都别走啊！你先过来。那真是你堂哥吗？是我堂哥呀。那你实在不行就41万把车卖给他嘛。没有，阿伟，你不知道，第一，这车他要卖的话，只给我们15万现金，后面的钱还慢慢还呢，也不知道什么时候给我们。第二，去年我们卖了一台车给他老婆，那车呢年份有点高了，那出点问题不是也很正常吗？小毛病嘛。对啊，他非说我们卖一台事故车给他，后面闹啊，找我老公吵架什么的，我们也没去计较。那后面这车还白白送给他开了半年，后面把钱全退掉了。对啊，原价退的。对啊，你就说这车我还敢卖给他吗？那确实不敢卖。那他刚才说了给你公公打电话，那到时候你公公来了，估计这个长辈的颜面，那要卖给他怎么办呢？今天谁要敢卖这个车，以后这日子没法过了。那有你这句话就放心了，好吧，没事的。你要不买这个车就不要耗了，真没意思。人家公公是不是说了，这是人家小两口的事情，你自己弄得清楚就好了呀。你说我就想不明白了，我出41万，他宁可40万卖给你。你怎么会想不明白呢？你是不是要买这个车嘛？对啊，你不要41万，你跟我签合同，他40万给我寄卖了，我赚你3000块钱就行了，40万零3000，好吧？你直接签合同，把钱打给人家就好了。那是我跟他之间的事情。不是你到底能不能打嘛？你要是爽快一点，直接跟人家打钱，人家签合同把这个车卖给你，我给你做主了。你要是打不了钱就别说了。我先给他打20万嘛，那剩下的20万等我的钱到了再转给他。那你5年以后到10年以后到，人家还懂吗？就人家跟你这个堂兄妹的关系，人家不好意思，就是明面上讲，那我给他讲了嘛，就是你要钱给人家，人家才能车给你呀，这对等的呀，很公平，对吧？不是你想白嫖啊？行，那这车我不买了，那个车我不小心划了，你们自己看着办。你什么不小心划？那是你故意划的，你不行就报给人家。没事，这个到时候油漆多少钱，你跟我说，我掏给你就行了。就这个钱你掏是吧？反正以后他来找你试驾，你别搭理他就行了。你这堂哥有点无赖吧？真的是没遇到过这样的。哎，你好，你们手机能借我打个电话吗？打电话打什么电话？我跟我朋友走丢了，我手机现在没电了，现在挺着急的。啊，那你用我的打吧。不，你手机别给他，你会背号码是吧？你手机不要离手，你背号码他给你打，你开扩音能听得到的啊。我的是139，后面我有点忘记了，你们有没有充电宝？要不借我用一下吧？你这手上不就是充电宝吗？充电宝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早上还满电的，现在手机也充不进去，不知道是坏了还是什么的。这样吧，我帮你试一下吧。你帮我试一下。哎，这为什么会有一个点信不信任？你就点信任就好。不要点，你赶紧拔掉。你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就是充电宝呀。你什么充电宝？这么轻呢？阿伟，我手机怎么闪屏了？赶紧把卡抠掉，你别动，你这肯定有猫腻了。你这是什么充电宝？你这里边是注入什么芯片病毒了吧？你赶紧看一下手机，你干嘛？我手机已经黑屏了。哎，你别走呀！你不要追他了，别追他了。前面那个车里面有人呢，应该有同伙的。兄弟们看一下啊，这里边啥都没有，根本就不是充电宝。手机卡抠掉，然后把关机，把网断了。兄弟们，拍这个视频的目的呢，就是为了告诉大家，我们出门在外，像这种公共场合，不是说不能有爱心，互帮互助，在帮助别人的同时啊，一定要保护好自己。像刚才这种情况，一定不要把你的手机先交到对方手里，因为他拿了你的手机，可操控的东西太多了，你帮他拨号码就行了。这第一点。第二点，尤其是用你手机下载什么 APP 的、扫码的，或者是连接这个手机以外这些设备的，一定要注意了，因为现在大家的钱都是在手机里边，你一旦连接完以后，你的手机被操控了，或者是泄露了信息了，是不是钱没了，信息也没了？你这时候你再想反悔，可能就晚了啊。所以说，下次遇到这种事情啊，我们可以选择不帮，也可以选择让他去找工作人员，或者是呢让他自己报理，懂了吧？在帮助别人的同时，一定要保护好自己。大家看完这个视频呢，可以点赞收藏下来，转发给身边的这个家人朋友，尤其是年龄比较轻的，刚出入社会或者是大学生，他们是最容易被骗的，因为可能社会阅历比较浅，容易相信别人。这一连接感觉是随手帮忙的事，是不是？连接完以后，万一里边有什么东西，像这个一样都是空的，你怎么办呢？好不好？大家懂了吗？
他车损险明明保的是40万，现在车子出了全损了，你们保险公司为什么只愿意赔30万呢？请你不要无理取闹。如果你们接受不了这个方案，直接去修车好了，就不用走理赔了。他那个车能修吗？事故现场你也去了，对吧？而且你亲口讲的，这个车是能达到全损赔付标准的。是他不配合我工作在先呀。是你不按照流程办理的，说什么我不同意就不办理，让我直接去修车的呀。那不能赔是因为你现在车子不值那么多钱了，新车降价降那么厉害，全损都赔了，那我们不是要亏钱了吗？那是不是按照你这个逻辑，你们保险公司只能赚钱不能亏钱？这人都花钱买保险出全险了，你还不给赔？是不是你们保险公司一定要达到一定的盈利标准？是这意思？那买你们家保险公司有什么用呢？那按照你这样说，我觉得也没有什么沟通必要了，你可以去投诉的，好吧？不是，你也太不讲理，那我买你们家保险干嘛呀？要赔赔不了的。是你们太贪了呀，给你们赔30万都已经很不错了。不，你等一下啊，什么叫给我们赔30万就不错了？他又没讹你，你这个上面保险单写的，你的车损险全损赔下来就是40万，是你自己不给赔。首先我们是没有任何个人恩怨的吧？你作为此次事故的理赔员，我们要跟你聊，你又说赔不了。那接下来我问你几个问题好了。第一个，事故现场你去了以后，是不是你亲口给他讲的，车子撞的比较厉害了，是能达到全损赔付的一个标准的？是我讲的呀，但是我已经解释过了，我不会再解释第2次。那好，第二点，就在处理这个期间，你是不是给他打电话联系也好，话里话外有让他给你好处费的这个意思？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你这不是在诬陷我吗？那我有没有诬陷你，你自己心里清楚。我们没必要放在明面上再去讲了吧？那你想怎么样呢？不是我想怎么样。还有第3点，我问你一下啊，他说赔不了，那为什么上面写的是40万的车损险的理赔额呢？出是这样出的，那过去半年肯定是有折损的呀。不是什么折损，他当时买这个保险的时候，是不是按照40万这个额度去买的？人家花了这个钱了，你就说不给赔？那你说折损的问题，我跟你讲，我是做二手车的，我们店里面几万块钱的小车子，你第1年过户完以后都是按照新车买的，那你为什么不按照二手车价格买呢？就怎么都是你们占便宜。那个是销售端的事情，我只负责理赔，其他我不负责的。现在你又说不负责了，那好的借口都被你们找完了，消费者的权益谁来维护呢？你不是坑人吗？我还是那句话啊，我们过来是找你处理问题的，我们没有任何的个人恩怨，你也是上班的，对吧？你说能好好解决，我们就好好聊；你说解决不了，我们就按照不好解决的办法来。我也大概知道他们是什么套路。我跟你讲啊，现在给你拖时间，对吧？拖时间，你现在车不是坏了吗？要不修，要不换，然后你一急了，说没人给钱怎么办？妥协。当你妥协的时候，40万的车损就变成30万了，那是不是他们占到便宜了？对吧？那我们就不吃你这一套，你就该懂就懂，拿时间给他耗就行了，实在不行就去起诉。我跟你讲，你也别闲着，他那个工牌的编号记下来，打12378银监会就去投诉他就行了。处理事情的态度、办事的效率，包括他跟你讲的那些话，好吧？反正我话讲到这份上了，没有个人恩怨，到时候对你工作什么有什么影响的，我们就不管了，直接走吧。哎，你等一下，你电话先不要打。你说什么意思嘛？你们现在到底是什么诉求嘛？那你就走保险流程呗，我要全额赔付。而且从我俩进来跟你聊事情，你全程都以命令的口吻跟我聊天的，对吧？要求我们干这，要求我们干那，反正提到这个理赔的事情，你不说不过了，就开始说是公司的各种规定了。人家是明明买了40万的车损，又不是说讹你要50万要60万，那是我们理亏。那有些事情我真做不了主啊。你要谁能做主，你就让谁来聊，是不想赔还是不能赔，你给个话，对吧？那行吧，你们先等我一下，我打电话问一下领导，看看怎么处理，行吗？你就这么跟他讲，能处理好我们就好好解决，处理不好的话我们就走起诉流程，简单一点。行，好吧。那等他来了，他要还是不愿赔我40万车损怎么办啊？等他来了，看看怎么解决嘛。哦，对了，这马上过年了，我想换台新车。阿威，你比较懂车嘛？怎么买新车比较划算啊？推荐你懂车帝看看，汽车国补官方指定平台，现在正是换车好时候。26年多地政府补贴刚上线，平台动动力，置换新能源补8%，燃油车补6%。懂车帝平台懂车神券还能额外加码，享受多项购车补贴，补上加补，不管去哪买车，现在平台把补贴资格锁了，抢到就是省的。懂了，我先锁补贴。可以。但是他现在拖着不给赔，是他个人的行为还是公司的行为啊？这个我真不清楚。兄弟们，有没有你们的车子出现这种全损的情况了？但是最终赔付的也没有达到全损赔付的这个标准，有的话大家可以一起聊一下。好吧，我这边电话沟通了一下，要2个工作日内给到您答复。又2个工作日，你们要拖多久啊？没事的，我们跟你耗好了。你不就想拖延时间吗？你说今天都周4了，2个工作日，明天周5、周6、周日不上班，相当于拖到下周1了。没事，我们就等他就好了，好吧？这到时候能给处理吧？能给这个处理方案吗？反正到时候我会给你们答复的。你们想拖延时间也没关系，我们就陪你耗，对吧？你不要想利用这种方法就把它给弄的，到时候你妥协了就是失败了嘛。我们下一步就是你不给赔，我们就走正规的流程去起诉就行了，好吧？那为什么保这么多保险不给赔呢？先走吧，好吧？等下周来再说。我们是全款买车，你怎么在合同里面给我们挖这么多坑呢？有什么坑啊？这你自己签的，你可以自己看一下嘛。
你在说什么啊？不是美女，我车价都给你便宜那么多了，你找过来这个人谁啊？不，我是他哥，他不懂的话我帮他看一下，好吧？你说你车价便宜很多，就你这个合同给他签的，你这里边的套路，他把着你优惠的钱填补回去以后还要亏很多钱，你还要多赚钱。哪里填回来了？这有什么坑啊？你告诉我。那我一个一个给你对，好吧？你说你这个车子只写了一个型号，为什么不给他写配置呢？这我们本来就不写的呀。不，你不写，他怎么知道他买的是什么配置的车？你是不是买的中配的？对啊，对吧？那如果到时候你们交付一个低配的车，等于他花了一个中配的钱，买了一个里边是不是差3万块钱？是不是？而且你买的是不是一个26款的最新款的？嗯，对。那你到时候给他交一个25款的，25款、26款也存在差价的，这里边又将近5、6万块钱了。你说到时候给你扯皮，你不承认怎么办呢？这不可能的，自找麻烦吗？是不是？你肯定要写清楚的。还有就是你这个出厂日期的问题，你也没有给他写明白。那我怎么知道他什么时候出的厂啊？不，你不知道他什么时候出厂也没关系，你知道什么库存车的标准就行了。像一般进口车，对吧？像国外运过来可能时间比较长，一般定义为6个月以上算库存，但基本上算是1年以上，对吧？你国产国内生产的，是不是3个月以外的都算库存车了？车子可能没什么毛病，但是库存车和现在这种准新车价格是不一样的，有一点点差价吧？你肯定也要写清楚，到时候给你个1年2年以上的库存车，你找谁说理去？是不是自己就亏了吗？行吧，那肯定要加上。还有这个颜色的问题，你也没写，你买的是一个最热门的颜色，对。你到时候给你交个冷门色，你给他扯皮，你讲得清楚吗？是不是这都要写明白？这个我们要求不过分嘛？行，还有什么问题？还有就是费用的问题，你这个费用也说的不对吧？这哪里不对了？不是，它有一个这个出库费，还有一个 PDI 的检测费，这个是什么费用？正常呀，4S 店都有这些项目的呀。不，你不要忽悠人家。他不懂车，不懂这个费用，我知道啊，我自己都做车的。你这2个费用不是等于一个意思吗？不都是检测的意思吗？而且像你车子4S店的新车出库的标准就是有 PDI 检测的，这个厂家出的钱，你怎么还要再额外收钱呢？算了算了，你如果不想付这个，我就跟领导申请，行吧？不是说我们不想付，是你给这个费用就不合理，你就是看人下菜碟嘛，是不是？我问你一下啊，你这个销售做多久了？你是不懂购置税怎么算，还是什么意思啊？你问这个干什么？他这个购置税，你这个车价写的是30万，购置税就是除以11.3，裸车价除以11.3，得出来就是要交的费用，对吧？是26548，这个我算过。为什么你收了32000多块钱？那行业都是这样算的呀。你怎么算的？你这个钱是要交税的，是交给国家的，你这个心思你也动吗？你肯定是你把发票给我们，我们该交多少就交多少，好吧？还有就是你这个车价的费用明显是不对的，你这里边空还很多的。车子是35万多的指导价，你们是优惠8万多。对啊，是吧？那是不是等于这个车裸车价是27？你为什么现在给他写了30万，多了3万块钱是干嘛的？那车衣脚垫、后期保养都包含在内的呀。不，你这些送的精品实际价值是不是只值5000块钱？你是不是听他忽悠了什么原厂的高标准、高要求的东西好？实际就值5000块钱，你这个东西就去掉好了。我们就按照这个裸车价格来，27万就27万，这些东西我们自己去弄不就行了吗？是不是？哎，算了算了，我去跟领导申请一下嘛。不，你不用去跟领导申请，你申请是没有什么意义的，因为你到时候去了，男的抽支烟回来了，说申请不下来，女的出去溜达一圈，那申请没申请谁都不知道。你就这样，没有付定金，我们合同也没签字，那就按照我们写的这个要求来，能谈的话我们就继续往下谈，不能谈的话我们去其他地方买。我把这个东西写给你，你看可以吧？行吧，好吧。首先第一个就是车辆的一个品牌型号，还有配置，包括是26款的，你给我标注清楚，好吧？然后出厂日期，像他提的这个车子，国内生产的，我们要求库存不能超过3个月，这个不过分吧？如果超过3个月的话，我们可以拒绝提车的，好吧？还有就是颜色，选的是白色嘛，主流颜色，你不要给他什么其他的冷门色就好了，好吧？还有费用的问题，就是一个 PDI 的检测费、出库费这些东西你都去掉，这个本来就是没有的费用，你这强加进去的。还有购置税的话，票开出来多少，我们拿着票去交。除以11.3，该交多少钱我们就交多少钱，对吧？然后你这个保险的费用也有点离谱吧？他这个车才多少钱？怎么算出来保险要14500呀？你就正常给我们买基础险种就行了，交强险必须要买的，不买不能上路。3者险，对吧？买个300万，反正200万、300万价格差不了多少。3者险里面有个100万用药责任险，你给我们加一下，就几十块钱。还有就是车损险是保自己车的，撞坏都可以赔的。还有就是座位险，加上以后几个基础险种就保就好了。没问题吧？然后你上牌费的话，给他写了2000，那我们500块钱能不能行呢？那500块钱能做什么呀？上牌费的成本就100多块钱，你500块钱还多出来300多，给你们当人工费，这个够了吧？你不行的话，就我们自己去上，我们300多块钱都省了。
那行吧，那我先去问问行吗？你就这一起就给你领导问一下，能买就买，不能买就拉倒。行，好吧，那给你好了。在这里顺便也要提醒一下各位啊，不要觉得全款买车就没有任何套路了，它的所有套路都会在这合同里面体现出来。因为合同只要你签的好，他想骗你的概率就大大减少了，知道吧？大家不要觉得什么我之前跟销售说的很好，销售也很客气，服务也很好，就是嘴巴跟你说的，或者是聊天跟你说的，你到时候真的是出问题了，他不承认了，反水了，你到时候怎么办呢？跟他就是扯皮了，对吧？大家看完这个视频呢，也可以转发给身边的亲戚朋友还有家人，想买车的都看一下，买车不吃亏，好吧？